噔噔，今天我们来挑战全网最大的佩奇解压球，揉一个大大圆球脑袋加一个猪鼻子，再给它外面粘一层粉色的猪皮，揉好给它整形，搞两个猪鼻孔、猪耳朵、微笑嘴唇，来个卡姿兰大眼睛，再来个长长的眼睫毛，嗯，真迷人。最后给猪鼻子来一圈，开始给佩奇涂石膏粉，晒干之后再来给佩奇化妆。哎呀，这妆化的有点妖艳了，开捏。太硬了，捏不动了，就这样吧。